加急，好嘞，老铁们，备孕可以吗？备孕是可以的，但怀孕了就不能喝了啊。什么时间喝喝呀？空腹喝是效果最好的，空腹喝。没想到呀，喝了反弹嘛，这本身人体肠道中就有的东西，老铁，就是多一点，让你多一点，菌群多一点，调理你肠道中菌群平衡度的，调理肠胃的东西，它不是药，它不会有依赖性的，老铁们啊。近期可以喝，再上几天没拍着吗？没了，药药，辛苦的益生菌，老铁们，咱从去年大概卖一年多了，卖一年半了，好评率回购率是非常高的。直播间里喝过咱们家辛苦的益生菌的，来不评价好不好，老铁？好，你打个好；不好，打不好，来不真实反馈。早上空腹喝是可以的，老铁们啊，一天喝两条，任何时间段喝都可以，空腹喝效果最好，老铁们啊。哺乳期也不要去喝哈，好是不是？饭前喝呗，对，饭前喝啊，饭前喝，其实饭后喝也行的啊。好，你看都打好是不是？辛古多大品牌，在外面买的话都得89两盒的，十几种菌群，三十几种果蔬，老铁们 ，PICC 认证，老铁们，还有二维码可以扫啊，一盒20条可以喝10天，在外面买89两盒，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69给你发3盒，给你发4盒，给你发5盒，给你发6盒。没有活动6盒，对不对？今天再加一盒7盒，再加一盒8盒，69.9块直接发8盒。什么干什么用呢？益生菌人体所需要的有益菌群干什么用呢？具体干什么用呢？我做个小实验你就懂了，老铁们啊，做个小实验就懂了啊。反弹吗？不反弹，老铁们，它不是药，反什么弹啊？假如说这是你的肠胃啊，这普通水啊，这是你的肠胃。你吃了过多的垃圾油食品，老铁们，爱吃油腻食物，爱吃火锅、炸串、麻辣烫，肠道中堆积了过多的油。你看这些油排能出去不？不能。能出去不？出不去是吧？对。啊，你就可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喝点益生菌，帮助你排出去身体当中的垃圾油脂。说白了，它就是清理肠道的，老铁，清理肠道垃圾油脂的东西啊，让你健健康康的，老铁们，就这么简单啊！要10盒，我的妈，还要10盒，老铁们，这都是。10盒真的，说实话不赚钱。你在外面买益生菌丝，这一盒不得要你个60-70，是不是老铁们？来，不多说了，这么多人要10盒，再上300单，好不好？再上300单，就这些，老铁，没了就没了。69.9块，在外面一盒都买的话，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69.9块，直接给大家发10盒，来上车。来上好了吗？配料表，配料表就是十几种菌群，30几种果蔬，自己去看就行了，老铁们啊，看到没有？它会每一颗益生菌小分子就会包裹着油脂往下走啊。平常爱吃一些油腻食物排不出去的，就可以就喝点益生菌；吃的多拉的少的，就可以喝点益生菌，老铁们啊，它会帮助你排出更多的油腻的东西，老铁们，你拉出来的便便都是带一分的黏黏糊糊、黏黏糊糊的，都是这样式的，老铁，知道吧？啊，尤其是冬天，冬天的话就是囤积脂肪的时候，就是爱吃油腻食物的时候，就是爱喝甜食的时候，是不是老铁们？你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喝点东西，老铁，要不然的话你这个在肠胃里堆积时间长了，就会慢慢形成脂肪，让你越来越宽啊。所以说可以喝一点这个，可以喝点益生菌啊。我手脏。再来一下。晚上能喝吗？可以的，早上喝晚上喝都可以的啊。早上喝晚上喝都可以，任何时间再喝都可以，一天喝2条就行了，也不用多喝，一盒可以喝10天啊，干吃也可以，直接冲水喝也可以啊，小孩不可以喝。还有几盒？69.9块直接发10盒，还有最后100单，老铁们啊，要经常喝嘛，坚持去喝这个东西，坚持去喝的，老铁们啊。喝了会拉肚子吗？不拉肚子，老铁，这个不拉肚子。饭前喝吧，吃饭前喝吧，行，可以。饭前喝，饭后喝都行。成年了可以喝吗？成年了可以。14岁往上的，14岁以下还有孕妇、哺乳期不要去喝，其他都可以啊，其他都可以。它是辅助你管理身材用的。30度以下的水，老铁们，凉水、温水都行，30度以下不要用热水就行了。买了加急，好嘞，还有100单，5个数下了，不介绍了，老铁们，生理期可以喝，这些的话可以喝100天，是吧？对，100天3个多月，快过年了，能喝到过年了，老铁们，喝到过年，你不想惊艳其他人吗？过年的时候，是不是？
反正是总体来说，老铁们啊，清理肠道中的垃圾真的是挺好的啊。用不良的话，你肠道中垃圾堆积的多了，你皮肤也不会好的，皮肤也不会好，知道吧？因为肠道中过多的垃圾油腻，说它不通的话，你皮肤也不会好，因为容易起痘。通一通肠道挺好的。做日子不能喝哈。最后五个数啊，还有九十单。嗯，过年直播嘛，嗯，过年好像到时候再说，老铁，还远着呢，应该不会直播了。嗯，应该有播，也是播着玩，多快吧，又过年了。嗯，还有俩月哈。最后五个数下架啊，啥口感？蓝莓口味，挺好喝的。哺乳期孕妇14岁以下不要去喝，其他都可以啊，宝妹。69.9块，今天所有拍下全部都发10盒，双十一提前给大家做活动了，老铁们，全部发10盒。我生病可以喝吗？嗯，生病生什么病？而且咱不知道你生什么病，老铁。10盒益生菌69.9块。3 2 1收着啊。吃脑花，好呀，吃个脑花。嗯，老许播一会儿哈，铁子们，我休息一下。我的呀，怎么喝呀？一天两瓢，一天两瓢，几盒？10盒。我来了，老铁们。表弟吃行吗？表弟等会儿吃花。表弟在下面啊，就忙着呢。我来了，老铁们，我叫老许，今年22周岁，马上过年了，马上又要长一岁了。我家是山东济宁的。老许晚上几点播？11点半左右，老铁，11点半左右直播。辣椒呢？辣椒姐。你不知道跑哪儿去了，跑出去了。漂亮呀，还行，老铁。我妈，吴美颜吓我一跳。想看辣椒，辣椒姐姐吃完了，让她休息一会儿呗，不然她一直吃累挺。老乡，我也是济宁的，济宁的可以给我们点点关注。小许买了手链呀，这手链是样品，现在还不卖呢，没做出来，上皮啥情况？可能有点肿，今天我也不知道，反正眼睛一个大一个小，做的双眼皮。益生菌是多少亿的？69.9块，没有上亿。关美颜好看，谢谢。我整容整的，关了美颜也还行，再加上化上妆了，就哎那样。于姐呢？由于姐休息一下，我帮她吃一会儿。老许要离职了吗？没有，还在想，还没有确定呢。等确定了再告诉你们。如果没有确定要走的话，就不告诉你们，就不跟你们说离职的事儿。这个大骨头也没肉啊，在这个上面呢，那个是大骨头上面的一个小事儿。我先吃一个虾，多漂亮！谢谢。看，吃的啥？刚才吃的生虾。为啥想离职呀？前两天闹情绪了，有那个想法，但现在没有了，还在想。对，生虾，啥月？这是猪棒骨，猪的棒骨，不是牛筒，不是牛骨，猪骨。有烤肠卖吗？今天没有烤肠，没准备烤肠。十盒多少条？10盒200条。姐可以把美颜，关着吗？可以，把美颜给你们关上啊。吃个金针菇好嘞。关了，这就是关美颜、捂美颜的样子。这么漂亮，把表弟挂着，还挂他呢。我们俩不吵架就是好的了。昨天还有人让我们俩炒 CP，
我们俩不吵架就好了，我们俩私下就打打闹闹的。老拌嘴，鼻子是做的吗？鼻子也是做的，因为都小孩就容易拌嘴，拌两句嘴也不影响，就是说一起上班啥的，也不影响之间的感情，也不记仇，我们俩都小孩。我比他还大两岁呢，但是我还没让，我不让着他，他比我小，他也不让着我。拌嘴拌拌的就拌出感情了，真的假的，老天啊，这样的话我以后可不跟他拌嘴了，我可不想跟他有感情，可不想跟他有感情，当跟他有感情了，那不当小三儿了吗？吃甜品好累。我什么星座呀？我是巨蟹座的。发工资了吗？还没有呢，今天晚上下了播发工资。今天晚上下了播发工资，这个甜品塌了，塌掉了，老铁，它歪了。你也是巨蟹座是不是？闹什么情绪呀？哎，咋说呀？可能是在这边过得太安逸了，开始没事找事了吧？你说在这儿，给我拿一个，啊，这有烧。在这是就是有吃有喝的，还没有烦恼，就是过得太安逸了，生活过得平平淡淡的，安安稳稳的，就觉得没事找点事儿干，就是找事儿，左摇。工资多少？预计工资多少？现在不让讲工资了，讲工资的话，工资减半。我还没发工资呢，我要。赵总，真的？赵博说的，赵不能说赵博，他没在这。赵博说的，赵博说在直播间讲工资多少，工资减半，他也没在直播间。嗯呢？那我咋了？我也不知道。等我，等我明天发了工资，钱到手了，我再告诉你们。今天不跟你们说，明天你们接着来。明天我跟你们说，明天我做人是不是跟你说挣多少钱？今天不让讲。讲的简单，赵博现在也没在这儿。赵博不在，给我拿个榴莲。那赵总不在，拿榴莲。拿榴莲了，那榴莲你找找，我藏起来了一个。藏起来一个。怎么长得像男的？我是女的，老铁，很明显的女的。他不搁这儿，吃金针菇，马上，我把这个肉碎肉吃一吃。赵博不在，咱就吃点好的，吃点贵的。啊，这。这甜品可没人管，呵呵，有吃有喝还得工资多少？是的，妹妹真丑，嗯呐，还整容了呢，素颜更丑，就是长得丑。但是我妈妈觉得我是世界上最可爱的小孩就可以了。我刚出生的时候更丑。他们都说我刚出生的时候像个男孩子，出生的时候八斤二两，很胖嘛，八斤二两，刚出生，刚生下来八斤二两，那个时候他们都说，小时候他们都说我长得像个男孩子，但是我妈还觉得我很漂亮，还经常给我买小裙子穿，但是现在的话，还反正长得也像个男的，反正也是个女的。也会生孩子，也来大姨妈，就是长得像个男的，但是身体特征啥的就是女的，跟刚睡醒似的，因为双眼皮整得太宽了，就是显得没睡醒一样，但是睡醒了。益生菌几个呀？益生菌10盒。